虽然组合直播主女友稳定交往4年，日前丁英才喊对方媳妇而已，没想到近日女方却在社群里疑似宣告恢复单身。女方在社群中表示，任何一切都不用再教育，不想在感情里当个妈，想被照顾。然而丁英被问到儿子的感情状态，他则透过经纪人表示，小孩的事我都不清楚，不管如何都保持着祝福的心情。然而日前孙鹏没跟着丁英喊媳妇的原因也再度被翻出，当时曾表示自己对缘分比较保守，但究竟酸左目前的感情状况如何，大概就只有当事人最清楚啦。Bye.